学大家好，恭喜各位要毕业了。毕业不是一个结束，是另一个开始。希望各位毕业之后能够带着你满满的心呐，冲向另一个前程。你们快要毕业了啊，要出社会了啊，要有自己的前途，自己的梦想。你们要按时吃饭哦，啊，还有力气追求梦想，毕业快乐，幸福。我的天是灰色。各位高三的毕业同学，你们好！快要毕业了，教官这边祝福你，不管你未来的人生要给人家一击必杀，还是要让人家心舞刀割，你都必须要有非常好的卓越的能力。那这个能力就要靠你自己去充实。教官祝福大家一路顺风，谢谢。那各位即将毕业的同学，大家好。那恭喜大家即将迈入下一个阶段。那已经有梦想的同学，就请务必要好好的规划跟务实的实践，因为梦想用想的是不会有任何帮助的。那大部分的同学相信，其实对未来都是比较彷徨跟不知道要干什么。那我会建议的话，就是在大学期间多接触一些你以前没有体验过的生活，因为你很努力的把当下事情给做好，而且接触到不同的人事物，那你这样子的帮助之下，其实对于未来你的轮廓就会慢慢的浮现。那祝福大家都能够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学生的同学，同学们即将毕业了，先祝大家毕业快乐。那希望各位同学在以后的大学啊生活，无论在课业的学业，还是在职场都会很顺利。拜拜。各位同学，听说今天你们大日子，今天要毕业了，都还没交到，你们就要走，这样对吗？好吧，算了，祝你们过了今天都能够愉快、开心，毕业加油，拜。皆さん，恭喜大家要毕业了。然后听说要录这一段影片，我也觉得蛮开心的，可是也很尴尬，很少这样子对镜头。不过接到台南女中来教书，真的很谢谢大家，也真的非常珍惜跟大家相处的机会。然后其实我没有什么要跟大家讲，我只是要提醒大家，真的要彼此互相尊重彼此的存在。然后一个人的好，一定不是因为只有你一个人好，是大家都觉得你好，你就会觉得你自己更好。那请大家不管在什么样的阶段，一定要好好第一个先重视自己，先在乎自己，喜欢自己，我们才有能力去照顾别人。然后未来的日子其实要学习的东西都还有很多。其实那个也就是因为有大家，我才能够继续学习啊！希望大家也能够跟我们大家一起努力。其实每个地方都是有学习的机会啊，只有好还要更好，不好的地方我们就慢慢发现问题在哪里就好了。好啊，最后还是祝福大家，恭喜大家毕业之后。恭喜大家毕业完成了某一个阶段的学业。无论如何啦，其实就是真的要好好照顾自己，让自己好还要更好。好，恭喜大家，我们联动。嗨，各位台南女中的同学，你们好！今天是你们非常重要的日子，就是你们即将要毕业呢。那本人传译呢，在这边祝福你们毕业之后都会有很好的发展。记得今天你解脱了。给105级毕业的同学，那记得你们才刚高一进来嘛，可是很快的3年过去了，你们即将要毕业。那希望你们未来在大学的生活里面都能够丰富又精彩。那也希望你们在大学这段时间里面能够学到很多你有兴趣的，或者说对你未来出社会有帮助的一些专长跟技能，那也能朝你有兴趣的方向去发展。那老师在这边，希望大家继续加油。105级的同学，我们就一道数，来。
来谈谈我们男女人的故事。记得当时年纪小，小高一，大高二，老高三，同学，高一就像一张白纸一般，对，就是很新，既期待又怕受伤害。不知不觉一年级去了，一年级就像单细胞，非常的单纯，但是成长也很快。不知不觉我们就来到了2年级。2年级比起1年级来讲，他的生活便是非常的火热，热得很。大高二的重点就是忙，所以2年级太神了。给他的主角就是神兽。高3学姐毕业，我们真的最大，所以即将进入到高3。高3是特别闷，我们3年级很快就认命了。模考、月考、模考、月考、模考再月考，休息一下，学测。好的，繁星、升旗，以及我们要的指考，这就是我们3年级的学程。所以我们3年级生活在大压力下，是一个大闷锅，极度烦躁。不知不觉，就是过得很快，1000多的日子已经在手中慢慢过去。就让音乐陪着我们一起走吧。最后，给大家一个祝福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相信自己，绝对没问题。好，下课。在大家毕业的时候呢，我要问大家3个问题。第一，毕业之后一定要做的事是什么？这个毕业前就应该还了哦。没有错，记得要去拜拜，可是这不是我要的答案。有一件黑色的衣服，上面写得很好，叫做高3的胖不是胖，所以这个就算了。没有错，就是这个答案。运动真的很重要，提醒大家在毕业之后一定要赶快抽时间，一定要保持运动。好，那下来是第2题。第2题就是毕业之后呢，你一定要常常想起的是什么？这个就算了。根本没有记起来过，所以也不可能会想起。这个的确会想起，可是它不是我要的答案。没有错，就是同学3年的感情不会那么快就忘记了，这个是你在这个学校最好的资源。好，第3题就是你上大学的时候啊，第一个一定要带的东西是什么？以前我上大学的时候，我妈妈就叫我带了1条卫生纸坐火车。你有看过有人带1条卫生纸坐火车吗？所以它虽然很重要，可是不要再这么做了。对，不要带卫生纸，干脆把妈妈带去好了。算了吧，别傻了，大家不要再当妈宝了。大学去的时候呢，你就是自己要为自己的事情负责了。这个当然不用讲，就是一定要带的。不过呢，每个礼拜记得回去跟家里人要就好了，所以不用带太多。没有错，这个才是我要的正确答案。一颗实现目标、实现梦想的心。祝福各位毕业生，大家加油！嗨，虽然跟各位相处不到1年的时间，那还是很感谢大家给我美好的回忆。那祝大家上大学都有精彩美好的大学生活，毕业快乐！亲爱的1年级毕业生，恭喜你们毕业了！毕业以后，台南女中就是你们永远的娘家。记得常常回来娘家看看学校，也探望一下永远想你们的维敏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好，那我们在这边祝福各位一样不能免俗的鹏程万里，小心猎人。好，那我有3个希望，第一个希望是国泰民安，世界和平；第2个希望是你们要早点毕业，早点赚钱来捐给学校，因为学校很穷。最后一个，当然我是希望合作社可以赚大钱，这样子你们就可以不用捐了。最后，希望各位同学都加入我们合作社的校友社员，恭喜各位，再见。
好，各位毕业生同学，老师在这里祝福你们毕业快乐。那在台南女中里面生活了3年，有点点滴滴，这些点点滴滴都将成为你以后人生的回忆。那在这里面，也许老师有参与过，也许老师只是路过，也许你没有看过老师，但是不管认识不认识，我们都在这里祝福你们鹏程万里。OK。105级快毕业了，恭喜！105级是我在台南女中10几年来见过最可爱的一群，希望你们都可以考到自己喜欢的学校，在大学过得很精彩。有空常回来，要记得要运动，因为我们是体育老师，想到我就记得运动就对了。谢谢。105级的男女同学们，很高兴你们今天毕业了，完成你们在学习阶段里面一个非常重要，而且也相信让你成长很多的一个历程。从你们小高1的时候，那种青涩懵懂的样子，到现在高3了，看起来就是很大方、很有气质的女孩。这几年来，其实在男女，我非常欣赏我们的孩子们，其实是很有自信，然后很有自己的想法，也能够跟同学们互为伙伴的这样的一个学习关系。男女呢，这么多年来，其实因为有非常优秀的老师，还有因为有你们这些可爱的孩子们，所以成就了男女。相信你在这3年，跟你坐在你左右的同学们，成为很好的朋友，在师长的引领之下呢，丰富了你们的心灵，丰富了你们的知识，也让你们在未来的路途上，其实拥有更多的能力跟资本。还记得我说的吗？其实我觉得一个人的心很重要。所以我一直很相信，心有多大，世界就有多大。那么也相信你们在这几年来，丰富了你的心灵，然后也因为你的学习，包容了非常多的知识，让你的心更开阔。而除了有一颗开放的心之外，我也期许，我们男女的同学，因为你很聪明，你很有想法。那更重要的是，希望每一个孩子都有反思的能力，因为我们都将成为在这个社会上，非常重要，扮演非常重要角色的每一个人。在这3年，相信你能够从追求自我，而且甚至探索自我，然后到发展自我。那也期待你们在未来的人生的路途上，不管是学习或者是工作，都能够做一个有自信，然后有深度，而且有气质的男女人。祝福各位同学毕业快乐。105级的同学大家好，经过4个月，我想大家应该有点忘记，没错，就是我 Kevin Lai。那很高兴你们终于毕业了，学校应该也蛮开心的。那希望各位到了大学之后，不要造成其他大学的困扰，加油！嗨，各位台南女中的同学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了，我就是你们最闻风丧胆的明亮教官，还记得我吗？今天是你们毕业的大日子，恭喜各位105级的同学都能够顺利毕业，也祝福各位将来上了大学以后都可以鹏程万里，找到自己的人生目标。也希望各位毕业以后也记得有空常常回来台南女中走一走，因为教官也常常在台南女中走一走，希望能够来个不期而遇。恭喜各位，拜拜。